到西沙群岛有三种交通工具，一是部队的军舰，二是海南省政府每月两次从文昌青兰港出发的补给船琼沙三号，第三种是军用飞机，而飞机通常用于执行战备或训练任务，所以很少有机会搭乘。听说每年的四月至十月是去西沙最好的季节，既风平浪静，又能见到更蓝更清澈的海水。于是我们摄制组于2010年4月乘坐琼沙三号船第二次赴西沙拍摄。琼沙三号的得名是因为它有一个琼沙号家族，琼沙一号也就是这艘120号船，因为它只有120吨位而得名，是由周恩来总理在1961年批准建造。琼沙二号是周总理1975年病重时亲自批准建造。琼沙三号于2007年2月首航，被视为生命之舟的琼沙号家族，永不停歇地执行着为西沙群岛上的民众运送后勤补给和人员往来的神圣使命。一声长鸣，琼沙三号拔锚起航，驶向西沙群岛。西沙四月的天气果真好得出奇，迷人的景色和满船的物资让人有永远生活在这艘船上的欲望。2009年11月，第一次赴西沙的晕船煎熬和绝望念头已荡然无存，没想到在四季高温的西沙也有如此明显的季节变化。西沙群岛由两个群岛组成，东北半部称宣德群岛，由永兴岛、七连屿、石岛和东岛等14个主要岛屿组成；西南半部称永乐群岛，由甘泉、珊瑚、金银、晋青、琛航、中建等18个主要岛屿组成。位于永乐群岛的金银岛有着一个令人遐想的名字，它不像永兴岛、中建岛、琛航岛是用中国舰艇的名字命名的。那么金银岛是因何而得名？难道这金银岛上真的埋有金银宝藏？郑和下西洋的时候，那里不是沉了一艘船，有几个石柱子，还有好多好多那个什么，好多好多金银财宝都拉到这个岛上来了。我好像听说是当初这个清朝的时候，这个水师提督李准这个带着这个兵到这边来的时候，这个在这里种上了两棵树，一棵命名为金树，一棵命名为银树，于是现在这个就叫金银岛了。我们找到了官兵们说的这棵硕大的金银树，至于这棵同根而生、两枝相依的树为什么叫金银树而不叫夫妻树或情人树之类的，就没人能说清楚了。还有一种说法是因为金银岛的沙滩一半是黄色一半是白色，无论得名是源自财富还是植物，种种说法使金银岛变得更加神秘。在金银岛上，我们意外地发现一片罕见的原始森林，一个被称为沙岛和荒岛的地方为何长出一片原始森林？在请教专家后得知，由于金银岛的海拔和纬度非常适合植物生长，有些植物最适合这种日照强、湿度高、四季炎热的环境，对于大多数树种来说，它们难以适应高盐碱的环境，但是这些年代久远的森林植物就可以。可能这里与外界太孤立的原因，森林里少见动物的踪影，在这少子少女的世界里，蚂蚁也成了稀有动物，它们显得很有灵性，也是这片森林的主人。大自然对于所有的生物都是公平的，只是以一种我们所能看见或者未能看见的方式
默默守护着这种平衡。这琼琼海浪经过上百年的增长已经清零，咱本来产于我们那个海南琼海那一片，之后是渔民过来作业之后把这个果种带过来。你看这种果种外面有一层硬壳，能够适应这种盐碱度很高的地方。走出原始森林，来到金银岛的海边，随处可见生动可爱的海洋动物。这些毛茸茸的海胆竟然就生活在海边，它的躯壳简直和国家大剧院没有什么两样。金银岛的海面看起来就像一块巨大的深蓝色的绸缎在舒展运动，海水是清澈幽蓝的，水中生物清晰可见。这几个黑乎乎的东西是什么？是墨鱼，它们是高级伪装师，它们的颜色会随着环境的颜色而变化。都知道鲍鱼是美食中之珍品，可在这儿用来喂猫。我们金银岛还能捡到鲍鱼，在金银岛还能捡到鲍鱼。鲍鱼，我们都吃鲍鱼，都煮方便面喂猫的。这里鲍鱼不值钱。台风过后呢，就那片好多的鲍鱼。就是靠。台风的肆虐，无情地将海生物刮上岸边，也无情地阻隔了亲人的团圆。金银岛上的官兵也曾因天气恶劣、交通不便，不能和父母做最后的告别，而造成永远不能释然的痛。爸爸，我很想你，你好好安息。保佑我和家人和祖国。带着惆怅，我们离开了仙境般的金银岛，去探秘距金银岛只有4.8海里的珊瑚岛。在前往珊瑚岛的途中，我们突然发现了为我们介绍琼州海棠树的军官在默默流泪。男儿有泪不轻弹呐、他为何这般伤心？我今天换班离开这个金银岛，和同志们工作了3年，奋斗了3年，离开的时候心里非常难过，有点抑郁不写。徐老师，我们在一起打拼，一起爬沙滩，一起训练。我太激动，不能回忆，回忆我太激动了。金岛就是我们的故乡。蒋痕对我们说的最多的一句话就是不能回忆。一想起来和朝夕相处的战友分别，他怎么也控制不住自己的泪水。虽然已经看不见战友的身影，他依然朝着金银岛的方向不断挥手。从金银岛出发，仅仅用了40分钟时间，我们就到达了珊瑚岛。海军守岛官兵用和其他小岛同样的方式欢迎我们的到来。在珊瑚岛上，我们看到了两幢特殊建筑，一幢是法国楼，一幢是日本楼。史书记载，1933年法国人侵占珊瑚岛，上岛后什么也没发现，只发现几个中国渔民在岛上生活。之后法国人在上面建了一座小楼，几年之后日本人又侵占了珊瑚岛，同样在珊瑚岛上建了一座小楼。历史在珊瑚岛上留下了印记，如今保存完好的日本楼和法国楼时刻提醒着守岛官兵牢记自己神圣的使命，守护西沙群岛，捍卫中国主权。珊瑚岛因珊瑚多而得名，据说岛上的沙子也与珊瑚有关。这种沙子啊，是我们西沙群岛各个岛屿啊所特有的珊瑚沙。像我们这个珊瑚岛一样，在岛的周围啊，珊瑚特别多，
那么这种沙子呢，经过珊瑚上百年甚至上千年的这个风化，渐渐形成这种特有的白沙。在珊瑚岛西南两海里处的甘泉岛上，有目前中国最南端的省级文物保护遗址，它的面积仅0.3平方公里，因岛上有两口甘泉井而得名。在去往甘泉岛的途中，传说中的飞鱼在我们眼前变成了现实，并且始终伴随我们前行。翅膀真漂亮，哎呦，要飞起来了，哎呦，哎呦。突然，远处有几个大家伙及时的向我们冲来。哎呦，海豚，海豚，哎呀！哎呀，太美了，太美了！哎呀，进了，越来越近了。海豚，对对对，海豚特别兴奋，特别兴奋。哎呦，海豚，漂亮！哎呦，这几个一直跟着船走。四只海豚片刻间飞舞着冲到我们船边，他们没有任何敌意。好像是来迎接我们这些远道而来的客人，他们奔放地展示着矫健的身姿，引领我们驶向甘泉岛。由于甘泉岛没有码头，我们乘坐的中国渔政309号轮船无法靠岸，只能在距离甘泉岛一海里处抛锚，然后换乘小快艇登岛，但小快艇也不能完全靠岸。于是我们与这蔚蓝清澈的海水有了一次亲密接触。咱们能不能找一个渔民带着我们去找他那两口井？可以啊。来甘泉岛让我们最好奇的是闻名世界的淡水井。西沙群岛除甘泉岛外，没有一个岛能打出淡水来，这种现象使我们百思不得其解，急切地想见识这口神奇的井。这个水是可以喝的是吗？是。哦，哇，这么深啊。看一下，喝一口。哎，有东西吗？我尝一尝。水还真不一样，这是什么味道啊？清啊。咸吗？你们就是每天喝这个水吗？是是。咸不咸？就和家里喝的水一样。呀，我能这样捧着喝吗？可以。对，来喝一口。挺清的。对，怎么样？啊，挺甜的。我试一下。真叫甘泉岛。听老一辈的渔民讲啊，那老渔民讲了，这口井最早打于明末清初的时候。嗯。他这个是后来重新修过，最早打是那个还是这个原址上的，这个最早在明末清初。哦。那为什么就甘泉岛西沙这么多岛，32个岛就甘泉岛上有这个淡水井？这个可能跟它的这个岛的地质结构可能有一定的关系。嗯，它这个地质结构是什么样子的？这个因为我不是这方面的专家，但是就我想的，可能跟这个它下雨以后，天下雨以后的雨水可能积在这里这附近以后呢，它不渗，跟大海外面可能不渗透，那就积下来，可能也许是这个原因吧。关于甘泉岛上的两口淡水井是什么时候由谁打的，说法不一。听老人说，一个清朝文官率舰队来巡海，船上长期喝不上淡水，身体上出现问题，就在岛上打了口水井。第二口井的身世同样说法很多，但无论如何，他为很多渔船在这里补充淡水立下了不可磨灭的功劳。甘泉岛上植物繁茂，蜻蜓在鲜花和绿叶周围飞舞萦绕。渔民说，这一片空旷地是鸟儿繁育后代的地方，每年的8月底到9月初都有上千只鸟儿飞来养育子女。现在不是鸟儿产蛋季节，所以我们未能目睹这一盛况。结束一天的拍摄，我们回到了中国渔政309号轮船上。在拍摄西沙小岛的7天里，吃睡都在这艘船上，也就是我们临时的家。在海上漂泊日子久了，大家就像亲人一样。
每天晚上洗澡，船员们就把淋浴间让给摄制组人员用，自己却在甲板上洗露天浴。他们把床让给摄制组人员睡，自己却睡在地板上。这是一个英雄的集体，他们代表国家行使和维护南中国海的主权，驱赶外国船只的侵扰。这是一个特别能战斗的集体，他们曾在第一时间赶到飞机失事的打捞现场，打捞残骸。中国渔政309的船员们，我们向你们致敬。位于永乐群岛的近青岛是西沙海域的交通要塞，环岛由海滩沿发育，近青岛礁盘大，以产海龟出名。不仅如此，从海滩上到处晾晒的海参可以知道，这里还是适宜海参生长的地方。叫什么参呢？这个啊，这个叫黑狗。黑狗是吧？嗯。那算不算名贵的参？这个不名贵。近青岛上生长着茂密的羊角树和野枇杷树，曾有数丈高的树木，树干大可合抱。因岛上海鸥较多，所以土质为鸟粪土，而今天岛上林木已不及以前高大，海鸟已去，土质表层也被堆积的白沙覆盖。近青岛的名字虽不像金银岛和珊瑚岛那么诗情画意，可它有一段特殊的历史记忆。金青岛，那像这个岛的命名呢，主要是也跟南海的很多命名是一样，是以人物的来命名。专家说，近青这个人物是明成祖向东南亚国家派出的使节。近青在出使东南亚国家时，每次都经过南海上岛休整。后人为纪念他长期在南海一带活动和与友邦建立了友好密切的关系，就以近青的名字命名了这个岛屿。结束了对永乐群岛的造访，我们的船向东北方向的宣德群岛驶去。第一站是东岛，因东岛在西沙群岛的最东部而得名，面积约1.6平方公里，外形呈长方形，是西沙群岛第二大岛。东岛是西沙群岛中生态环境最好的岛屿，所以成为鲣鸟唯一栖息的伊甸园。听说东岛有三宝：鲣鸟、野牛和水源花。东岛为什么会有野牛？众说纷纭。一种是说明代郑和下西洋时带到岛上的，另一种说法是海南的渔民带上岛的，还有一种说法是解放军带上岛的。不知道哪种说法接近事实。其实野牛原本都是黄牛，因失去管理而变野的。水源花这种小花仅在西沙的东岛和中国的台湾岛生长，它们的根系能深入岩缝，在恶劣的环境下仍能顽强生存下去。它不需要淡水，而且如果把它移栽到条件较好的环境中，它反而不易存活。在东岛，我们遇到了三位退伍老兵，他们因为寒潮袭来，本该半年前离岛和家人团聚的日期却一拖再拖。当三人随摄制组返回永兴岛，准备乘坐飞机离开西沙之前，上级领导把应在办公室办理的退伍手续移到永兴岛码头来办理，为战士节约每一分钟宝贵时间。在上飞机起飞之前，三人向部队首长敬了最后一个军礼，来告别他们在西沙这段珍贵的经历。在西沙首府永兴岛的东北方向，一条人工筑成900米长、4米宽的堤坝连接着一个仅有0.08平方公里的小岛，这就是石岛。石岛虽然袖珍，却是西沙群岛中年龄最大的岛屿，它已经有1万多岁了。
在经历着海水的千万年冲击后，几块伸向海中的礁石被塑造得线条流畅、坚硬，姿态别样，楚楚动人，呈现出独有的个性。它的地质结构有着怎样的特点？在我们的断面上会看到一层一层，啊，它的物质组成就是那个珊瑚碎块、碎沙，然后还有贝壳的碎沙，经后期的钙质胶结成层，大家可以看很明显，它有点虹吸嘛，就是由于后期的风化、海浪的掏空，把一些胶结比较薄弱的部位掏空了，变成一个虹，变成虹吸，基本上是成状的。石岛还是南海诸岛中海拔最高的岛，高达13.8米。有人说石岛是西沙的金字塔，不仅仅因为它的外形，还因为它有一些如金字塔般的神秘。一般的层状生物砂岩是底部比上部年代更久一些，石岛却截然相反。这种现象至今在科学上不能合理的解释。我们去的最后一个岛是距永兴主岛东北方向4海里处的七连屿。之所以叫七连屿，是因为有七个只有0.4平方公里左右的小岛，犹如珍珠洒落在浩瀚无垠的海面上而得名。七个小岛相距仅几百米远，岛上植被茂盛，均为低矮的草海桐等灌木丛，偶尔会有鸟儿栖息，运气好还可以捡到鸟蛋。在岛上安营扎寨的还有渔民，其中的赵树岛是渔民聚集最多的一个岛，岛上还有一个村民委员会。我们猜想赵树岛的名字一定与人名有关。赵树岛的命名呢，就是明代，我们知道明代啊郑和下西洋，那么呢赵树是一个人名啊，他是这个郑和的副将，郑和有三个副将，他是其中一个。因为这个副将呢，就郑和下西洋之前呢，他是属于先遣的，这个应该叫功劳最大，那个作用最大的，所以呢就用赵树来命名。这的鸟怎么不怕人，长得像鸭子，可是鸭子都是在淡水和荷塘里的呀。当地渔民告诉我们，他们就是鸭子，并且他们吃的是海里的鱼虾，下的蛋和鸭肉都有点咸味儿，味道好极了，这才是名副其实的咸水鸭呢。赵树岛这一带的鱼类生物太丰富了，石斑鱼、鲨鱼、金枪鱼、刺尾鱼、蝴蝶鱼、龙头鱼等都在这片海域生存，龙虾也是这里的土著居民，常常能看到它们在海水中逍遥自在的模样。美丽富饶的西沙群岛海底是大面积的珊瑚礁盘，海水深浅不一，在阳光的照射下，海面和海底呈现出五光十色。不到南海，不知道海洋之博大神奇；不到西沙，不知道海岛之美妙绝伦。西沙的夜晚很安静，除了海浪细碎的声音，就听不到任何响声了。白天活跃的虾兵蟹将，好像也因夜色的降临而偃旗息鼓了。坐在西沙的海边，看着月色下的南海，好像远离了尘世。它的安静仿佛是梦境般的感觉，让人平静安宁。走遍中国摄制组在走遍西沙小岛时，都带上了一点纪念品，这就是各小岛的珊瑚沙。每一瓶珊瑚沙上都详细记录了取沙的地点、经度和纬度，以及具体的日期。这些沙子代表着西沙的身世，在沙子里浸透着摄制组对西沙群岛的情感和思念。